欢迎大家。噔，哎呦，新生少爷辛苦啦！流转我心底。我们今天下午是连麦场，欢迎鱼龙五少爷。我们今天下午是连麦场哦，然后有想玩福袋有想玩菜单的少爷，我们可以一起看看菜单。我们3点开始连麦，然后我们一起参与一下小贝的福袋，一起给小贝点点赞好吗？好吗？不热吗？今天下雨了，今天其实不是很热。来人给贝贝上1斤鸟屎，谢皇上打赏的鸟屎，谢谢。今天不是很热，今天早上还下雨来着。早上我播的时候后面还在下雨，哎，把电充上没呀？用户少爷准备好了吗？我们现在跳绳是什么？我们现在跳绳是50个封顶啊，因为我能不能改一下？因为那个什么超过50个的话会被抬，欢迎很久。用户少爷准备好了吗？动感光波 biu biu， 根据心跳加速 biu， 根据天翻地覆 biu， 如果想要快乐你就 biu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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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iu。用户少爷把你的右手举到胸前，让我们一起擦玻璃，擦左边，擦右边，擦上面，擦下面。瑶瑶少爷准备好了吗？动感光波 biu biu， 根据心跳加速 biu， 根据天翻地覆 biu， 如果你想开心的话你就要 biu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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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iu。我们一起看菜单，谢谢分享。我们一起点点赞。我们跳绳是50个封顶，你给自己跳笑了没？有时候跳到很无语的时候也会笑啊。欢迎峰峰，欢迎李峰少爷。有时候跳到无语的时候，感觉自己也挺搞笑的。天走了，很久。今天早上有人骂我，你知道他骂我什么吗？很久，给我戳到我的笑点了。他骂我的那句话。欢迎大家，我们进来的少爷一起参与一下福袋。他说伊朗和以色列打架怎么没把我炸死？他说伊朗和以色列打架怎么没有把我炸死？他一直在刷屏，然后我就给他拉黑了。他一直在刷，他刷了快半个多小时了，他都。然后我觉得特别搞笑。我们一起参与一下福袋，我们一起参与一下福袋了，各位少爷们。有点搞笑，说真的。哎，什么鬼？怎么突然有太阳了？怎么回事？怎么突然有太阳了？我说我今天没太阳，不要有太阳。5个，谢谢少爷，谢谢口水蛇点点星光。怎么突然就有太阳了呀？噔，什么鬼？少爷准备好了吗？动感光波 biu biu， 根据心跳加速 biu， 根据天翻地覆 biu， 如果你想开心的话就要 biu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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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iu。谢谢小达少爷辛苦了。老家有这2条河道，你给夹开一下小牙子。好的，没问题，放我嘴里。信息通知少爷准备好了吗？系好安全带，我们一起出发啦！恶龙咆哮，小老虎，大狮子，好吧，大狼狗，小老虎，嗷！有没有单身的小哥哥来聊聊天？流氓不要，你们都去找他聊天，让他骗你们米儿，快点去。谢谢关注，欢迎神秘人，谢谢分享。我口袋里为什么塞了2坨纸啊？我也是注意了。旁边没人拍你吗？没有啊，会有人拍，但是
后面他们基本都坐在凳子上休息。好冷，好冷的一阵风啊，有点冷。当当当，哼哼哼，舒玉少爷辛苦啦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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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吴大人少爷辛苦了，辛苦了各位少爷。哎呦，我这头发我真服了，真服了，谢谢2个跳绳，嗨苏。谢谢点亮。有点冷吗？确实有点冷。哎，电怎么没充上啊？服了，等一下看一下电怎么没充上。稍等，武大人稍等。哎，博士啊，为什么充不上电了？稍等，稍等，10%的电了，充上了。武大人少爷准备好了吗？系好安全带，我们一起出发啦！恶龙咆哮，嗷呜！小老虎，小司机，好吧好吧好吧吧！大老虎，小狼狗，嗷嗷嗷呜！终于充上电了。噔噔哼哼哼哼哼哼。没有跳绳了吗？有跳绳，我们跳绳分顶50个，不能再多了，不然会被弹。华安少爷辛苦了，捶捶背，捶捶腿。叮叮叮，舒玉少爷准备好了吗？系好安全带，我们一起出发啦！恶龙咆哮，嗷呜！小老虎，大司机，好吧好吧好吧吧！大老虎，小老虎，嗷呜嗷呜嗷呜！飞翔少爷辛苦了，怎么这么黑啊？好了。飞翔少爷辛苦了，曙光少爷准备好了吗？动感光波 ，biu biu， 根据心跳加速 ，biu 根据天反地覆 ，biu 如果想要开心你就 biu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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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iu， 曙光少爷准备好了吗？动感光波 ，biu biu， 根据心跳加速 ，biu 根据天反地覆 ，biu 如果想要开心你就 biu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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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iu， 曙光少爷准备好了吗？动感光波 ，biu biu， 根据天反地覆 ，biu 根据心跳加速 ，biu 如果想开心你就 biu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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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iu， 曙光少爷准备好了吗？动感光波 ，biu biu， 根据心跳加速 ，biu 根据天反地覆 ，biu 如果想要开心你就 biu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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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iu， 曙光少爷准备好了吗？动感光波 ，biu biu， 根据心跳加速 ，biu 根据天反地覆 ，biu 根据什么来着 ？biu 如果想要开心你就 biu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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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iu， 曙光少爷准备好了吗？动感光波 ，biu biu， 根据天反地覆 ，biu。什么来着 ？biu 根据心跳加速 ，biu 如果想要开心你就 biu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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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5个。郊区大爷少爷辛苦了，郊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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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少爷辛苦了，捶捶背，捶捶腿，捶捶屁股，捶捶腰，郊区少爷辛苦了。曙光少爷准备好了吗？动感光波 ，biu biu， 根据心跳加速 ，biu 根据天反地覆 ，biu 如果想要开心你就 biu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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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iu， 曙光少爷准备好了吗？动感光波 ，biu biu， 根据心跳加速 ，biu 根据天反地覆 ，biu 如果想要开心的话你就要 biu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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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4个。曙光少爷准备好了吗？动感光波 ，biu biu， 根据天反地覆 ，biu 根据心跳加速 ，biu 如果想要开心你就 biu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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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3个。曙光少爷准备好了吗？动感光波 ，biu biu， 根据心跳加速 ，biu 根据天反地覆 ，biu 如果想要开心你就 biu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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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2个。曙光少爷准备好了吗？动感光波 ，biu biu， 根据心跳加速 ，biu 根据天反地覆 ，biu 如果想要开心的话你就 biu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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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1个。曙光少爷准备好了吗？动感光波 ，biu biu， 根据心跳加速
biu，感觉天翻地覆 biu。如果想要开心，你就 biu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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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iu， 你跳绳儿，跳绳，5个，我先把5个跳了。好，等他们过去，后面有人，稍等。我们一起参与一下福袋，没有参与福袋的，我们参与一下福袋。谢谢花花，还有2个跳绳，好的，我记住了。谢谢，欢迎玫瑰花。玫瑰花少爷辛苦了，2个跳绳，哎，后面怎么那么多人？稍等一下，人有点多，等他们过去，不然会打到人的。玫瑰花少爷准备好了吗？系好安全带，我给大家发个福袋，等一下，稍等，我给大家发个福袋。系好安全带，我们一起出发了。恶龙咆哮，嗷呜！小老虎，大狮子，好吧，大老虎，小狼狗，嗷呜嗷呜嗷呜！不热吗？还好吧，我们一起参与一下福袋，一起参与福袋喽！2个。拍好了吗？你过来，我们一起合张影。拍好了就可以了，就不用一直拍了，好吗？大哥在拍照吗？对，大哥在拍我。沈万三少爷准备好了吗？把你的右手举到胸前，让我们一起擦玻璃，擦左边，擦右边，擦上面，擦下面。也不知道有啥好拍的。我想动员动哦，我没开散热啊！我说怎么手机发烫？原来是没有开散热的原因。稍等一下哦，大家，稍等一下。OK 了。怎么这么晒啊？突然之间，明天要休息了。明天又是一个礼拜一，要休息了。跳绳，换个阴凉的地方，其实还行，还是有一点点太阳，但不多。欢迎神秘人，这是天津吗？不是。我们擦点防晒把胳膊都红了。这个是前天晒伤的，前天给我晒伤了，然后没有办法，现在红了，没有救不了了，挽救不了它了，只能让它慢慢恢复了。biu biu biu， 我们一起看菜单，有条件的少爷好不好？然后我们大家喜欢小贝的点点关注，加粉丝团。小型热射病不能吧？应该没这么热。早上刚下完雨，下午的太阳不是特别热。大家喜欢小贝的点点关注，没有加粉丝团的加粉丝团，有条件的少爷一起看看菜单。如果有想开会员的少爷，我们可以申请一下会员。可以开一下会员。谢谢克里斯花花少爷的加团，谢谢少爷，林大叔少爷辛苦了，谢谢青雨的关注，谢谢大家的关注，大家喜欢小贝点点关注啦。明天小贝休息了，所以明天看不到小贝了，点个关注，我们后天再来看我。经常在外面要注意。好的，谢谢克里斯花花的小花花，谢谢花花。那我也送你一朵花吧。没错，就是我这朵可爱的玫瑰花。没错，就是我。哎呀，这个蜜蜂为什么老在我这边？中午下播的时候就在这里了。谢谢大家关注，没有点关注点点关注，没有加团加团，我们一起有想如果真的有喜欢小贝的话，我们可以开个会员哦，你想走向
用无香味的。你怎么知道我用的是有香的？女孩子都喜欢用有香的。你想走向巅峰吗？你想你的名字带着璀璨的金色吗？你想在直播间受到万众瞩目吗？你想成为小贝的唯一吗？那么现在我们看上左上角的微，只要加入我的专属会员，你就是小贝最珍贵的少爷。开播有没有攒进节目？我们会员群里会时不时更新一些照片啊、动态啊什么的。在直播间一成不变的文字中，你可以大胆的秀出你的表情包，身披金色战甲入场，荣耀登场。还在等什么？加了灯牌，你是我的人；加了会员，我是你的人。是的，很久把表情包扣在公屏上，然后我们下午的话是连麦场，如果有想连麦的少爷，我们可以申请一下连麦，可以申请一下连线。我们把赞往5000点，我们点到5000开始连线好吗？我们把赞点到5000开始连线。谢谢小杨公主，这样容易招蜜蜂。蜜蜂老在我散热器上待着。羊羔公主辛苦了，羊羔公主辛苦了。我们把赞往5000点一点，我们开始连麦了，好不好？哎呀，我咋不吃饭？我吃饭了。什么鬼在你直播间停留？互动一下吧。你好，什么鬼？你好，可以跟我打招呼吗？你好。我的头发是真发。那大哥给我的丑照拍走了，我真服了。真的吗？那你为什么不给我加个粉丝团啊？玫瑰花，为什么？我的头发是真发。我们有条件的少爷一起看看菜单，我们一起点赞，我们把赞往5000点一点好吗？甜仔少爷准备好了吗？把你的右手举到胸前，让我们一起擦玻璃，擦左边，擦右边，擦上面，擦下面，擦前面，擦后面。今天被抬几次？谢谢克里斯点赞。今天被抬几次？今天被抬了1次啊！早上刚开播的时候被抬了。因为在一直跳绳，然后就给我抬了，天塌了！谢谢加团，有男人愿意和你聊天吗？你好看，那是你好看，他说我好看哦。我们一起点赞了，把赞往5000点点，5天的话，5000我们开始连麦，好不好？谢谢关注。恶龙咆哮啊呜！谢谢你真好看，谢谢克里斯点赞。好热啊！啊呜！啊呜！恶龙咆哮啊呜！哇哇哇哇哇呜！哇呜哇呜哇哇哇呜！一个跳绳。谢克里斯点赞。嗨，结婚了吗？结了。强哥少爷辛苦了，大展宏图是什么？我没刷到过。我们总上有的福袋可以一起参与一下。我没有刷到过大展宏图，我下播去看一下。谢肉团点亮。大展宏图是什么？强哥少爷辛苦了，谢谢灯牌。大展宏图。叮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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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叮，强哥少爷辛苦了。一个5，我知道是一个5，但是我没刷到过，我下播去看一下。脸红少爷辛苦了，捏捏胳膊，捏捏腿，捏捏肚子，捏捏腰。路人好淡定，其实那不是路人，那是我找的演员。对，我找的演员假装从我镜头走过去，你知道吧？找的演员。是我找的演员，10个好的。这是哪里？不热吗？还好，不是特别热。我们一起参与一下福袋，
不收你钱。虽然开着美颜，但是感觉你的皮肤好松弛。对，你说的太对了。对，我皮肤其实就是很松的。像我下部的话，皮肤太松了，都掉地上了。对，以后给你演路人甲不收钱，那你人还怪好的。谢谢九九的点赞。义乌少爷准备好了吗？系好安全带，我们一起出发了。恶龙咆哮，嗷！小老虎，大狮子，好吧，大老虎，小狼狗，嗷！义乌少爷准备好了吗？系好安全带，我们一起出发了。恶龙咆哮，嗷！小老狗，大狮子，好吧，大黄狗，小老虎，嗷！欢迎菲菲。我不知道为什么每次菲菲进来，我都能非常精准的猜到哪个是菲菲。我不知道为什么，这一定是特别的缘分吧？我觉得，我们一起把赞王5先点好不好？怎么播户外了？这2天在外面，一定是特别的缘分的，才可以一路走来变成了一家人。所以我没加灯牌的可以再加灯牌好吗？户外热啊，还好了，还好。其实今天下了雨的话还挺凉快的，我们想申请连麦的时候也可以申请一下连麦哦。还挺凉快的。这风一吹有点冷，该说不说？确实有点冷。喂，赤少爷辛苦了。阿小是女孩子吗？阿小公主准备好了吗？阿小是女生吗？叫叫公主还是叫少爷？稍等，我看一眼，应该是女孩子吧。好的，公主。小公主准备好了吗？系好安全带，我们一起出发了。恶龙咆哮，嗷！小老虎，大狮子，好吧，大老虎，小老虎，嗷！小少爷准备好了吗？系好安全带，我们一起出发了。恶龙咆哮，不用了，这么好，有点太好了吧你，有点太好了。恶龙咆哮，嗷！谢谢阿小公主。 NPC 少爷辛苦了，我把菜单关了，我们准备连麦了。没几个女的能比，那基本都是男的可以比一下了。说真的，不午休，回家12点半，点了个外卖，遛了个狗，1点了，1点上床躺了一会儿，刷抖音刷到1点半了，没睡着，然后1点半外卖到了，又吃了会儿外卖就出门了。咋这个吊人？正常啊，正常没关系的。4舍5入根本就没睡觉，一想到明天要休息，其实还是蛮激动的，还是很开心很激动的。太辛苦了，公主殿下，还好。谢谢九九的点赞，谢谢九九的点赞。噔。完了，没午休，每次不午休我下午都那个啥，我下午状态都不好。小贝可以的，但是我今天中午吃饭了，我那天中午是没吃饭，所以状态才不好的。欢迎9月，谢谢大家的关注，我没有点关注的点点关注，没有加粉丝团的加粉丝团，如果有喜欢小贝的可以点个会员哦。几个娃了？10个娃，对，10个娃了。谢谢虎虎。10个孩子啊，真的，我是母猪，10个孩子生了10个。虎虎少爷辛苦了。录播，对，是录播，没有亲你的话亲一下，什么意思啊？谢谢风儿加团。一箱冷少爷辛苦了。小野多大？我今年20，今年还没满20岁。今年刚满38岁，
我去，这后面怎么这么多人？看着35、38，我今年38岁了。身材为什么这么好？垫的。姐啊姐，又在大街上拉屎，对的对的，是的没错，在拉屎。这死蜜蜂怎么又来了？服了。关了美颜会被吓死，会的会的会的。你要是咋吃的？用嘴吃的，别扭头，美颜掉了。我直播间老掉美颜没关系的，大家都知道我掉美颜长什么样子了，没关系。这个人有点命苦，我吗？我吗？谢谢关注。看面相，你还会看上面相了？你给你自己看看，你自己命怎么样？你自己命怎么样？爱吃鸟屎，那是 PK 打输了写的惩罚，那是 PK 输了写的。谢谢关注。猜点像某个明星，像谁？那么问题来了，鸟屎是什么？风之影，鸟屎就是小鸟拉的粑粑。对，就是小鸟拉的粑粑。对，我就每天吃小鸟拉的粑粑就好了。后面有人看你，然后后面人还挺多的，给你们看一下。能看到吗？能看到后面的人吗？我就知道 PK 输了，以前没见过。对啊，就是 PK 输了。加油，好的。就是 PK 输了。对啊，我前天直播没涂防晒，所以就被晒伤了。天塌了，小贝的天也是塌下来了。菲菲在吗？菲菲默默的看着我，也不说话。叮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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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叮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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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叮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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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关你啥事？人家关心一下我咋了？叶湘伦，他发弹幕关你啥事儿呢？你这也太过分了吧你！怎么还乱怼人呢？你这个还怼起来人了，怎么回事啊？谢谢分享，你还怼上人了？你还怼上了？谢谢肉团点赞。来句土语，讲讲土语是啥？谢谢肉团的棒棒糖，我们这会儿没有啥，但也可以。肉团公主准备好了吗？把你右手举到胸前，让我们一起擦玻璃，擦左边，擦右边，擦上面，擦下面。长得漂亮，谢谢你夸我，谢谢你夸我。可是，一说话与颜值不匹配，那我不说话了。哎，谢谢风儿，谢谢风儿的墨镜，谢谢风儿少爷，你给我戴
戴上墨镜是想让我只爱上你一个，不爱上别人吗？又有申请连麦的，稍等我看一下。我没有想申请连麦的，左下角申请一下连麦。Hello， 你好。Hello， 美女你好，贝贝上。对，我叫贝贝。哇塞，在室外。对，没错。哎，哇塞，太漂亮了你。是吗？谢谢你夸我，谢谢你。那我们上麦是有什么想说的？我想跟你说说我自己的事儿。可以，我欢迎。那你想跟我们大家分享一些什么事情呢？就是我今年都29岁了。29，还年轻不老。至今未婚，这是我爸我妈都挺着急的，但是我不算太着急，但是也有点着急。就是我能不能上你这块和你交个朋友啊？对呀。那你能把视频打开吗？你能把视频打开让大家看看你吗？能啊。那行，那你开个视频吧。好的。来了啊。Hello， 美女，贝贝。哈哈。你等一下。你29岁。 29，没说数。你看着像29岁啊。29公岁，忘说那个你这单位了。看着像19岁啊，哥。哇塞，那你一说更年轻了我。对，你这还小着呢，你找啥对象？你这愁啥呀？这么小，你找啥对象呢？哎呀，那不中啊，那没对象，那不你不得找一个吗？19岁，别着急，要不咱下雪，咱们直播间可能没有符合你的，你太小了，没有符合你的。姐姐，我看你就挺符合我的。我符合你啥呀？我都38了。那挺好，38也行。配不上你。就我喜欢你这样类型的。你19不行，你太小了，配不上。我觉得还行。咱们直播间除了有上麦想找对象的，咱们上麦就没有点别的事儿吗？这咱直播间怎么上麦全是找对象呢？就咱要是行了的话，然后我再跟你说点别的事儿。你要不先说点别的事儿吧，咱们先聊点别的。那也行。你说。那美女，我先问问你，你家是啥地方的？我是甘肃的。哎呀，你外边那楼，哎呦，有100多层吧？没有，你看有个土鳖，肯定没有的。哎呀妈，哪都瞅着顶，就是，然后我还想了解，就咱爸和咱妈都多大了？哎，跟你差不多。你不对，我才19岁嘛，你不说？跟你差不多。哦，那要差不多，那咱俩要在一起，这没法称呼是吧？我跳大猩猩，我让你开心，让我给你跳。咱俩这成不了，我爸妈跟你差不多，这咋跳啊？这咋成啊？是不是成不了？是呢，就是那啥，就是你那块有你见跟东北人唠过嗑吗？没有啊。我就是东北的。你东北的，你东北哪儿的？东北辽宁的。行，那我觉得你找对象还是要找同城的好一点，你找外面的话可能不太好。不是，我就想找一个远了点的，找个混血儿嘛。这近面他不行啊。那你找对象，你肯定要有点诚意的吧？而且我觉得我们两个不合适。你别觉得不合适，咱俩都没交往呢，咱也没说在一起，你咋就说不合适呢？就是我觉得那个岁数，我觉得看面相咱俩不合适。哦，你说我长得太黑了，太丑了。你长得跟我家土豆似的。哎，哪有啊？我这你土豆是圆的，我这还不算太圆。我家土豆就长这样。
你土豆是白的，我这是黑的，土豆也是黑的，哪有黑土豆啊？有反正跟你长一模一样，就是都，哎怎么说呢？反正都是咖啡色的。反正咱俩真不太合适。你要硬要说咱俩合适的话，那你给我刷个刷个飞机，刷个飞机就合适了吗？刷个飞机勉强合适一下，啊，就合适一下那就合适一下。啊，就是合适一下就可以优了吗？优是什么？就俩人就亲呗。那还是有点难度的，那得看你的真诚有多少了。哦，那我就刷俩呗。那你刷吧。刷俩能这个吗？你先刷，我再告诉你。你说我刷完了，你说不能，白刷了吗？怎么每个上麦的都这样啊？怎么每个上麦的都这样？我就说那个意思，不是就这样。你说行的话，对了，还有一个就是，你说万一咱俩就是我刷成功了，你说打赢了，所以你对我，你这边还有鸡在叫。对呀、你是农村的？就未来，我对呀、农村的。哎呦我，给我看看你家的鸡。那我得追它，我追不着。给我看看。我看看啊，我试试，我看得了不啊？看看我得你家的反转环境。摄像头啊。我得欣赏一下你家的环境能不能配得不，我能不能配得上你家的环境？好了，好了。原来在大门外了，看。那好吧。好了。那你家长啥样啊？你家长啥样？让我看看呗。好，让你看我家长啥样。这是东吴，对吧？东北嘛，东北大炕嘛。哎呀，这是东吴。哎，我觉得这是怎么说呢？我觉得我有点配不上炕了，因为我觉得我太 low 了，配不上炕。你那还这啥呀？炕是吧？这啥呀？这是个人吗？没有人，没人。这不是。我以为这人呢，把被子看成人了。我说老婆在床上躺着，还跟我上来连麦，胆子还挺大的。不是，那是个玩偶。哦，行，那我们言归正传。哦，你是做什么工作的？哦，我是那个啥，做农资的。主要咱们的工作内容是什么？工作内容就是卖那个种子和化肥。些小小的吗？啊，这也能叫农资？种子化肥不叫农资吗？哦，农业生产资料吗？农资啊，我以为你说你是干融资的呢。那行吧。农资。可是你比如说卖个化肥了，卖个农药了，卖个种子了，或者卖一些农业机器了这些东西。怎么说？感觉还不是很合适。小小，你为什么不回我微？那可是如果你娶我的话，我可能不会干这些，那你会嫌弃我吗？这些咱也不用你干呐，就管就有句话说的就是啥呢？就你就负责在家貌美如花，我在外面负责挣钱养家就得了，对不对？你就想着以后生活怎么过得好，你就怎么做，然后我就怎么干，是吧？你把那未来那个美景规划好了，是吧？妈妈，你愿意对我有什么期望你就想想。飞机吗？行啊，要那个多大的？我看好个飞机呢。我要那个3000币的。3000币，私人定制。对。行。那行。就是你对我未来还有什么
那你什么期望那个规划啥的，你指导啥的意见是有吗？我觉得我对未来有什么规划，那可能就是我想，这个啥呀？这个谢谢追风少年们的夏威夷花环，感觉一下子都到夏威夷了，谢谢你啊！我还能来段草裙舞了，谢谢你，谢谢你。我的规划是我预计今天下午收一架飞机。就收一架，我就能给你刷2架。那你快去刷。然后一会儿我招呼播间大哥再刷几个，咱们就多凑几个呗，是吧？真的吗？哪里请的演员？我真希望他是演员。我要是请演员，我包得请点帅点的。这小土豆谁请他呀？真是的，谁请小土豆啊？我自己往我们家土豆放连麦我也可以，只不过就是他比我们家土豆会多了一张嘴啊。当然不是我嫌弃你的意思啊，蒲公英。我就觉得你长得挺幽默的。哦，就是我像土豆。你是土豆请我行，你上麦。对，你像土豆。土豆，哎呀也没事，你土豆就土豆吧。对，你挺像。你来过那个辽宁吗？没有。明天我接你去那个本溪水帘洞看看。那你用什么接呀？你想用跑车接，还是想用飞机接？那必须得用飞机呀。还是想用嘉年华接？得用飞机，那嘉年华没有气儿，那不是交通工具，咱用交通工具来。明明是天上飞的。够了，别伤害他了。那你现在给我来一架飞机接我吧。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那我们准备了，那我们就开始吧，对不对？哎，这个老哥怎么说？不磨蹭，不废话，咱直接就开始。那么3，那么2，那么1，飞机。对了，你那是南方，就是你看过雪吗？我是北方，我们这儿有雪。谢谢灯牌。不是你不是你是哪儿的吗？江苏的吗？我是甘肃的。甘肃的。跳楼机。呀，甘肃的那跟咱们这块的气温差不多。对，差不多。那你的飞机呢？甘肃你们是西北，我们是东北。那你的飞机呢？这样那咱们横着飞过去，对不对？那来吧。好，那开飞了啊！3、2、1，飞机。飞机，我看看啊。别放，就像你，我刚才看那个直播间，有人说点飞机，说咋还没油了？我这不能没油啊！坠毁了，你走开！不是，我这不是没油啊，我这币子不，那啥钻石不足啊。还差多少个？我看差多少啊？哎呀，差2000多呢。哎，那你现在有多少？我现在我不知道有多少，他也没说呀。1000多个的话，你现在是不是有1000个？差不多吧。那你这样吧，1000的话，咱也不塞了，咱不整那么麻烦。1000个的话，就来个跑车吧。来个跑车就行是吧？那就跑车吧。既然咱们有这个币，咱们就用，咱们就不塞了，不整这些数了。行。那咱来个跑车啊！那么2，那么1，跑车。跑车也不够。小土豆眼睛能看到吗？跑车也不够。哎呦，那热气球呢？热气球够了。那就热气球吧。热气球肯定够，是热气球。那就热气球。好。我看看啊，我给使这个往那里呢，那撒上点。好了吗？好了。这，哎，它不动。你点一下就好了。点一下啊。他说
这又说啥玩意儿呢？你不认字儿，他又说啥了？他说啥呀？他说还是不够，刚才不是够，不是差那些个呢。我看我这币子到底是几个啊？到底几个币儿啊？这我到底是几个币子呢？你看看你有几个？哇塞，要么的说不够，才6个，6个钻石。哎呦我那还是刷啥呀？你只有6个呀？啊，那你这小土豆，你骗我！那6个钻石能刷啥呀？我这充还你个土充不上，你咋豆，你小土豆，你骗我！我没骗你啊，真是6个了。那你 C 点，C 点啊，谢谢这你。C 点我 C 点这玩意儿我还整不4只。你 C 点。行，那个是3000就是300，我 C 500。哎呦我直接 C 500，太大气了，太大气了！谢谢康德啦！哎呀，这啥呀？少爷，谢谢康德拉少爷的热气球，谢谢康少爷，怎么回事？你看我们康少爷都点得出来，你为什么点不出来？哦，你康学了点行吗？学了点我们康德拉少爷行吗？我看看这个康，我这还戴个眼镜。哎呦，戴眼镜瞅着可真亮了。你点开这个观众列表，打开我们榜一的头像。打开我康少爷的头像，你进他主页，你就好好学习一下，学完了你再来找我连麦。你上他那学去？你去学。哎，也行，我点个他，这是什么玩意儿？这啥玩意儿？这是什么呀？我都没见过。谢谢少爷，谢谢少爷的焦虑，谢谢少爷。如胶似漆啊，这是。谢谢少爷。康我关注你，你接受一下我啊。哎，你还到时候我跟你说话，你吱声一声啊，你别不搭理我啊。让你。什么康大哥？你这，我想用热气球送走他。你要送走他。来，我们榜一说了，让你下麦。他给我热气球我就走啊。然后他给我热气球让你走。那也行啊，那你让他给你刷个热气球。哦，不是，那是什么？那是什么？不是让他走，那是什么？让我走，让我走，那我走了。不是你不能走啊，他是说给我刷，我不要。你为什么不要？你给我吧。你给我，别墨迹了，别墨迹了，你给我。哦，对了，你说我是刷，我说还没冲上去，我净跟人说话了。我不抠搜，我抠搜是不抠搜，我就整不4只这个，就是充值这块。你个老花劲儿，那你研究一下，我喝口水。行，我就充值这块，我看我整4只了吗？康哥，我关注你了，那啥，我一会儿跟你说话前，你吱声一声啊，你回复我一下。我问你是怎么在那直播间混的？咋整的这么好呢？那个级别干到40多级了，还能坐热气球飞走吗？可以，这样，你这样，你先你这个。你康，你要刷热气球，你要刷2我走，刷1个我不走。你什么意思啊？你的意思还得给你刷1个呗？对呀，那你说，只能给我身上了，你还人家落的挺好的，他非得要刷个热气球给我撵去。你要给你刷俩，或者给你刷1个，给我刷1个，我就下去。我不行，还给你刷，那就不是？等一下，不给我刷就给你刷俩。麦上是主播的老伴儿，你这，你脸皮真厚啊！你还真要上那个什么，真要上热气球了。这样子，我统一的回复你，我们2个不合适。对你19，我38，我们不合适。那我就抱你下去了，好吗？我刚才那个哥们真了解我，你看我知道我是来干啥的，是对我就是来找贝贝的。抱你下去了。康哥，你刷个热气球我就下去了。搁那儿堵上弹幕了，你搁这儿还堵上弹幕了，你认字儿吗？
咱不合适，咱换一个，你可以去别的直播间看一看，好不好？去别的直播间看一看。来，下一位少爷，我看一下，我们能开视频，能开语音的优先啊，能开视频，能开语音的优先。Hello， 莆田少爷。断了，那行，那下一个。我们上来玩我的就别上了，回家煮猪尿呢，好臭呀！你好，昌。哎，你好，小贝贝。哎，你好，小昌昌。你怎么叫小贝贝了？因为我就是小贝贝啊。我看你不小呀，怎么叫小贝贝？叫大贝贝。内心还是一个小女孩呢。